跟诊日记2013年3月23日，男孩半岁，丢丢复诊，喝奶粉和少量米糊，奶粉不容易消化，而且可能加重热毒停留在体内，建议米浆但不吃。跟诊日记2013年3月30日，丢丢复诊，舌苔抗温寒。跟诊日记2013年4月27日，丢丢复诊，7月大了，眼神已经有了，神情基本正常了，大便还是没好。跟诊日记2013年7月6日，丢丢快11月大了复诊，推按，叮嘱坚持艾灸，3服完了不久，开始发疹了，脚很凉，右脚凉的更多，大便还是不好，嗨，颗粒状，给了发疹泡澡的药，阳就用另一药擦。跟诊日记2013年7月20日，丢丢复诊，开始拉鼻涕状眩眩了，在排毒了。2016年2月27日，我在 L 君家又见到丢丢，小孩3岁半，活泼可爱，脸有红晕，无异于别的小孩。L 君说现在正常健康了，就是长得比同龄的小孩滞后了一些。故事开始于那年的一个电话，2012年快要过年时 ，L 君打电话说小孩咳嗽一直没好，问我能否帮忙推荐一位中医。L 君是我身边的朋友，那个电话前对他小孩的状况有所了解，早产，出生后4个月就基本一直住院。他也知道我在业余学中医，但没有交集，因为我知道他比较习惯于科学性的思路，而我则开始尝试另一条路，大概是一不叩门。所以在那个电话前，我没给过他任何建议，因为那样的电话比较意外，所以多年后我仍然记得。为了确认一些细节，27日下午征得 L 君同意，我对他做了录音采访。我问那个电话是谁的主意，是他还是他老婆？因为早前有了解他老婆比较亲近传统文化，所以那么问。他说是他，思考斟酌许多。我给 L 君推荐的是陈老师，回复他前我打电话和陈老师做了沟通。陈老师是我那时已经在跟诊的老师，也是我朋友。陈老师一直强调自己不是中医，但确实也不是西医，他基本不开中药，也许更接近于自然疗法。所有适合用的方法是艾灸、推拿、刮痧、拔罐、食疗等等，适合病人的方法都有可能给病人用。陈老师那时大概已经放假，所以另外找的一个地方看了这个小孩，小孩状况不是很好，他让 L 君一家做好思想准备，说调理过程小孩可能会出现发烧、咳嗽严重，甚至不可预测的状况等等。L 君接受了，后来这些都应验了。采访时 L 君说那个电话他是没有选择了。陈老师后来还一直说小孩会出什么状况，各种排异反应，他也只能坚持而不退却。L 君也说没有别的选择。小孩出生的华西妇2院是成都最专业的妇女儿童，后来换的妇女儿童中心也是一样。小孩早产住院2个月后，出院时还有咳嗽问题，后来加重，于是再住院，医生说肺炎，处理1个月后出院，仍然咳嗽，之后加重，再次入院，又1个月，出院时仍旧咳嗽。L 君说刚开始时他是很信任医生的，他能感受到医生的专业，只是当小孩问题一直得不到解决的时候，特别是第3次住院的时候，开始感觉医生也无能无力。医生说要用某某最好的抗生素，他问为何要用，医生说确实没有要用的指征，但是也没别的办法，只能先用，如果真是细菌那就用对了，如果病毒那也不能说用错，因为不能等确诊后再用，否则怕到那个时候就来不及了。医生没有说只能试试这样的字眼，但是他理解的就是这样。小孩住院被隔离，探视被严格限制，他不知道都给小孩做的什么样的处理，感觉处理了也不太管用，去打单子，去2次走了繁琐的手续，但也没搞定。他不断的去尝试与医生沟通，
想搞懂医生想做的，但医生都所言甚少。他感受的就是医生认为这些你不用管也搞不懂，是医生专业范围内的事情。他说有专业隔阂没问题，但是医生缺乏沟通的态度，医生的态度就是认为他没有搞懂这些的能力，这样让他感受到缺乏应有的尊重。而实际上 L 君说他对医生所做的处理其实已经非常懂了，他自己都会，翻来覆去就是那些药和处理措施，比如雾化等等。采访时 L 君补充说，为何医生不说？一是医生认为你不懂，二就是医生其实也不懂，但是医生不可能告诉你他不懂。我问 L 君，那陈老师会什么都跟你说吗？他说也不会。那陈老师语的医生主要是别在哪里呢？他一直找不到合适的表达，后面他还是找到了。我就问，那么小孩的咳嗽看了陈老师后来多久好的呢？他吸了口气说2年，也就是咳嗽了2年。小孩在2岁半左右时开始基本好了，家里开始不担心了。现在小孩智力也很好，给讲故事后他会自己看着图画给人复述出来，平淡的话语中我能感受到一种成就感和自豪感。同样作为父亲，我知道小孩做到这一点是很自然的，但是写到这里，我去感受那样的2年半多的经历，突然不自觉地开始落泪。熟悉的咖啡厅，老旧的笔记本，一杯清水，我抑制住眼泪继续敲剩下的文字。采访前他说回忆会难受，但是也只能去面对。采访过程他没表现任何的情绪，只是平淡地描述出一些别人难以想象的场景。他说小孩咳嗽重时，晚上睡需要抱着，不能躺下，躺下就咳嗽加重，醒来开始哭。抱着还必须是竖起抱着，自己不能斜躺，抱着还必须轻轻走动。就这样坚持5个小时，如果换个姿势，小孩就会知道并开始哭。大概2年时间内，总共有5、6次，每次持续好几天，小孩开始逐渐咳嗽加重，咳得觉得小孩都要把肺咳出来，吃也不吃，快挺不住了。这种情况谁也受不了，他只好求助陈老师。陈老师让他们到家里来急诊。L 君问费用，陈老师说急诊不用给钱。L 君说每次处理后一般都会有效，能减轻，但还是会咳。陈老师主要还是给安慰和沟通，告知就应该是这样的，咳嗽是必须的。晚上让病人到家里，对于绝大多数医生是不可能做到的。至于认为小孩必须咳嗽，对绝大多数人来说也是匪夷所思的。小孩白天晚上连着咳没有停歇，猛咳2、3天后，1岁多平时不会吐痰的小孩吐出了大人巴掌大的一块果冻状的粘痰。L 君说他这辈子加一起都没吐出过那么多的痰。小孩吐出痰后10分钟立马就基本不咳，而且精神恢复，食欲恢复。我问 L 君，这么长的历程你怀疑过吗？他说怀疑过。我问这样的怀疑是否与中医无关，就只是在考虑是否需要换别的医生，在考虑是否能继续信任陈老师。他说是的，他接触的中医就是陈老师，没找过别人，也没深入去学习中医，也不知别的医生会怎么处理。我是记得他曾经与我沟通过是否换医生，我说别的医生基本就是开药，让小孩吃药。我说对他小孩是否合适不好确认，换医生会存在一定的风险。他说再考虑下。采访时他还说考虑过要不要走回头路。L 就说在他有怀疑时，他老婆却开始逐渐更加相信，因为开始观察到小孩虽然还在咳，但是整体状态却开始逐渐好转起来，包括气色、精神、食欲、睡眠等等，咳的也比以前有力。于是就这样坚持着。陈老师给的处理其实没什么神秘的，就是去做一些帮助，包括做艾灸推拿等，让小孩恢复正气，恢复脾胃，并排出身体里面在出生后几个月的过程中
遗留在身体里面的毒素，除了几次排出肺里的痰，还有很多次的大便拉出鼻涕状物质等等。小孩拍了阻碍身体组织器官会正常运转的垃圾，逐渐就开始恢复了。L 君说记得那时在做的影像检查，小孩有一边的肺都泡在水里，另一边留下1/3没泡在水里是活动的，而最近专门去胸透检查过，肺里的阴影已经基本都没有了，是透明的了。影像检查肺有阴影，中医看那就是有痰没排出来，排出来就会好。这个漫长的过程中 ，L 君除了让小孩定期到陈老师处调理，很重要的一点就是 L 君认为坚持了陈老师交代的喂养方式，严格管理饮食，问是否因此导致家庭矛盾。他说有，只是家里比较特别的一点就是老婆比较强势，虽然老婆家族有多位西医会反对他们的不科学喂养，但他们一直严格执行下来了。当然小孩最后养好了，也就没什么矛盾了。L 君自己有颈椎病，在小孩不好的这2年多，许多次加重，他因此到处就医，最后他认为是自己基本把自己调理好了的方法就是站桩、打坐、太极等。我直问，这些传统的东西与科学的实证有什么样的差异？他说那么多年的教育与科学体系的训练，自己对科学的态度是不可能一下子改变，但是他说其实是没有矛盾的，这些东西与科学一样是实证的，也是可以自己去求证的。他说因为小孩的问题被迫选择新的体系，确实也给自己也打开了一扇门，从此知道了一个新的天地。至于前面问的那个陈老师与医生有何不同的问题，他回答说陈老师是一位有温度的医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